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MC 宇轩的徒弟，我叫阿浪。然后一首4187轩家军战歌送给所有支持我师父直播的大哥大姐兄弟姐妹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，多多帮我双击评论加转发，谢谢大家。今日我虽死，却还是西蜀霸王。一颗星在西北方，一颗星在透着光，八方来斩断八方，我七星北斗未还乡。一杯酒生死鸡，七人山海身后披，圈子震天谁敢欺，是谁当我4187，乱了红尘路的心。这一战把生死拼，就用我这百年功勋，再动一子这三军。身后千万宣家砍，耳边几句英雄喊，这一战是苍穹乱世，谁来伴我再出战。若我打不下江山，王者之心怎会甘，尔等不会在云端，是谁知道我的心酸。少年郎我没年迈，天都不准让我败，一人一马战边赛，是身后十万宣家在。雨过这天已晴，宣子写我的名，不为这天下安宁，是只是为了你们赢。这杯酒对天地间，你们就是我的天，只要还在我身边，是王的名字叫雨轩。伴我走到云端上，七日情有谁能忘，这首歌让众人唱，是一步的江山都不让。断天断地断人肠，斩龙斩凤斩人王，宣家旗在身后扛，是成败又有几何妨。再借我一阵东风，再去与上天一争，灭了佛前这盏灯，是做最亮的那颗星。就用我这一身皮，换你此生不分离，待我把这众星一使，再看一杆这宣旗。雨落在天地间，宣陪在你身边，若战必定杀破天使，别忘二字叫雨轩。三年前的少年郎，看我如今闯辉煌，宣家众将在身旁，是我他妈就是这么狂。